全自动洗衣机用久了，或者是更换吊杆之后脱水的时候出现异响，像这种嘎吱嘎吱的响声，这个是什么问题呢？其实解决非常的简单啊。断掉电源，我们用手晃动一下这个外筒，如果也能够听到这种噪音的话，那说明是它的吊杆出现问题了。解决方法也很简单，我们只需要把这个外筒边上的4根吊杆全部取下来，然后给它上一点油就可以了。拆这个吊杆的时候，用手抓住，使劲往上一提，先把上面取下来，然后再往下放，再把下面那一端给它取出来就行了。吊杆拆出来之后，我们在这个塑料件跟金属杆之间抹上阻尼纸，就可以解决这个噪音的问题。就是这个阻尼润滑纸，它可以起到阻尼、减震、缓冲、密封、防水的作用。像我们波轮洗衣机的吊杆、滚筒洗衣机的减震器，或者汽车后备箱的阻尼杆等等，这些都可以用。这个阻尼纸，我们在这个塑料件这一头活动这一段金属杆上抹一点，先把这个塑料件往上提。这个阻尼纸粘性比较大，我们使用的时候最好戴上手套，不然粘的手上到处都是。我们沾取一点阻尼纸，然后把它抹到这个位置上。涂上阻尼纸之后，我们看一下效果。可以看到，现在这个弹簧是慢慢的退回来，不会马上就弹回来了。这个阻尼纸比较粘，它是有个缓冲的效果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吊杆重新装回去，先把下面装好，然后提起来，再把上面扣好，这个就换好了。这4根吊杆我们都需要给它抹上阻尼纸。现在把4根吊杆都处理好了，我们再晃动外筒听一下声音，是不是给人一种药到病除的感觉？现在就没有异响了。测试脱水也没有问题了，之前的话就是嘎吱嘎吱的响声，非常的刺耳。如果你家的洗衣机用久了也出现这种噪音，或者是更换吊杆之后有这个噪音，可以按照我说的方法进行处理。